这只看上去有点脑干缺失的猫是被官方认证的唐氏猫，但它的铲屎官却反驳说，它的猫并不是脑子不好，只是有点间歇性精神不正常而已。它叫大咪，是只狸花猫，跟所有狸花猫一样，它在家里也是绝对的老大。但是大咪捍卫老大地位的方法却是这样的，就把小咪镇唬住了。你看这2步走的，走出了丧尸的感觉。你不要过来啊！大咪没事就脖子一歪，俩眼直勾勾的盯着你，你也不知道它要干什么，就这样一直盯着你。你走它还跟着你，然后时不时再嚎一嗓子。好了。用铲屎官的话说，就是你在大街上碰见个精神不好的人，在旁边一直盯着你，你能不怕吗？有道理。大咪要想抢个位置，他就会一直死盯着你，直到把你吓跑为止。如果吓不跑对方，那就用挨揍交换，反正你不走，我就一直盯着你。这谁遇见能不怕呀？到现在铲屎官也没明白大咪为什么这么喜欢跟别的猫梗梗脖。有时候大咪还会偷偷的盯着你，其他的猫经常被大咪吓得原地起飞。大咪有时还会突然给你来个声波攻击。反正家里正常的猫见到大咪基本都会躲着点，看大咪的时候都会带有一种关爱的眼神。我卡有种下来。大咪的家庭地位也就是这么稳固下来的。大咪不仅精神不正常，它这智商也十分堪忧。别的小猫玩投喂玩具，弄2下就会完了。你再看大咪，它是从早上研究到晚上，里面的零食都被别的猫吃完了，它都没弄明白，好不容易扒拉出来2粒，还被别的猫给捡漏了。铲屎官教大咪和小米按铃，小咪都一遍通过，可铲屎官给大咪讲了一遍又一遍。按啥？放啥？放谁？放哪？小咪也在旁边给大咪示范，大咪愣是没学会。小咪实在忍无可忍，直接给了大咪一个大逼斗。毁灭吧，赶紧来！但为什么大咪又总是看上去有些傻傻的呢？那是因为它还有点对眼儿，所以看起来有点不聪明的样子。别的小猫睡觉都十分可爱，你再看大咪睡觉，眼睛闭不上，翻白眼儿，面部抽搐。再看大咪睡醒睁眼的场面，真是堪比恐怖片儿。你行。别看大咪这么超凡脱俗，它却是家里7只猫中铲屎官最喜欢的，因为它是家中的第1只猫，也是陪伴铲屎官一路吃苦走过来的。那么小伙伴们，像大咪这种脑干缺失的憨憨猫，你喜欢吗？